来又一天，当这盛世忽然停了电，你记得带着和暖一束光线伴随在身边，有没信心将来又一天，所有预算都瞬间灵验，这一晚暗黑一片，为你信任期盼守护这诺言。不要认输，明知道是输都不要认输，我们要想下一次我们要赢回几多，输赢这件事是这样看的。第二点厚面皮没错，啱啱啊，厚。你睇下安仔喺入边有几厚面皮，人哋点样话佢真系。成功嘅人咧，有一样嘢好重要嘅，唔可以瞻前顾后，即系唔好太拖泥带水嘅。无论做咩都好，当你谂到嘅时候咧，嗰只船走咗啦，你必须要上船。如果你够胆，你记得带着和暖一束光线伴随在身边，有没信心将来有？